昨天不是给大家讲了吗？这个小鹦鹉就应该隔个2、3天，偶尔给它减少一顿。你就像平常喂3顿的时候，你偶尔隔个2、3天给它喂个2顿，让它素囊空一空，最好能饿几个小时。今天就看一下遇到什么情况可以减少一顿。像这种，你像早上8点起来，一看到素囊中奶粉还有剩1/3的时候，你看，就像这种，看到吧？看，只有这一小坨，看到吗？看，这个时候，今天就可以给它少喂一顿，让它素囊空一空。你像一般平常我是7、8点钟给它喂的，今天早上一起来一看，素囊中还有点多，还有一小坨，有这么大一小坨。所以说这个时候今天可以中午10点钟或者12点钟到晚上10点钟、12点钟，这一天给它喂2顿，就给它少喂了一顿。像平常都是一天喂3顿的，就今天偶尔给它少喂一顿，让它素囊空一空，就让它饿一饿，对它是有好处的。咱们大家一定要警惕，不要以为都养这么大了，这个小鹦鹉就顺利了，就平安了。其实这么大的时候是最容易得念珠菌的时候，每天一定要检查检查口腔。偶尔的时候拿起来闻闻它身上是不是酸酸的，就是查看素囊是不是有积食。你像一般消化慢、积食，闻它身上有那种酸酸的味道，这个时候大概率都是念珠菌要爆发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一定要注意了。